尽量不查。哇，长得真多嘞！多好。哦，都长满掉了。对啊。哇，这墨也好看，小小个的。这个叫做黑山木耳啊，黑山木耳，对啊，这个品种、哦、这个品种很好的嘞，这种小小个的好像他们叫、这叫玩耳，哦，玩耳就是这种啊，对啊对啊，这种好吃一点吧，这个肯定咯，这个我们做这个就是选那个品种好的，今天没采，那要哪一天采啊？今天下雨没采，过两天等天晴了，采了会好一点。哦，那你到时候跟我说，我再来帮你采。好的，好的。哇，这个好大哦！哎，对啊，伊拉工人先换点名，伊拉就会给他一下单嘛，你家也跟上不去了。现在还要把它翻一下吗？对啊，翻一下这个均匀一点啊，那个木也会。会长得好一点啊！哦，就是没长的那一面翻一下啊！对对对，这个均匀一点，你会产量会高一点。哦，嘿嘿，来，再把它翻一下。对对，没有的翻下面去啊。是啊。哇，这个长得多哎！你们看，今年我们这里好多老乡都种木耳。这个大哥他种的这种是叫黑山木耳，是一种新品种。你们看他这个木耳长得特别漂亮啊、哦，小小个的，你们看，全部都是这样子的。这种木耳它的口感比较脆滑，而且它的肉质比较厚，你看肉质非常饱满，哇，这看起来好喜人的感觉。去，你们看一下这个木耳啊，你们看看这个木耳长得特别好看啊，它这个肉质比较厚，给你们看看里面啊，看这里边，它这种木耳吃起来的话口感就比较脆滑，而且是 Q 弹 Q 弹的那种。种植木耳对环境的要求也很高的啊，大哥说这个木耳放在这个田里最好是只能放一年，第二年如果你还继续放在这一块田的话，它的产量就会减少了。种木耳的话一定要放在那种无污染的环境当中，它长出来的那个木耳品质才会好的。大哥说这两天下雨，这木耳有点太湿了，等过两天天晴的时候再采。那我们过两天有空的话再过来吧。今天视频就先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哇，它这个长得真是多。